更勇于的表现自我，总比以前的封闭的好。刚开始嘴巴破一个洞，然后不理他，然后到最后他就整个大出血，看了以后就被医生诊断癌症。比较难接受的就是要重新去面对一些，比如你的说话、你的吃饭，还有你的样貌。讲实在话啦，这个要有一段时间来调试的。其实也那时候也是学的时候，告诉自己很多事不要急，慢慢来哦。一直到现在哦，讲话大家都有听得懂。那个时候的社工啊，一直来家里做家访，鼓励我们这些伤友要勇敢面对社会啦。后来等到好一点的时候，阳光邀请我参加一个工作坊，让我成长很多。那后来就是因为可能在工作坊里面，就是出去外面宣导。我有一段期间很排斥去小学宣导，因为口罩拿下啊，小朋友啊，好像看到明星一样，其实不是，是吓到。后来我就开始都不戴口罩，就是更勇于的表现自我，总比以前的这个封闭的好。很多实物的东西你是需要有理论去做支撑，所以这个也就是触发了我去读社工学分班，只是想要去找到一些理论来去支撑到我们出去外面做宣导。还有一个最重要的，就是我们在社工里面学到的陪伴。我今天来这里跟你做宣导，不是叫你不要抽烟、不要喝酒、不要吃槟榔，我会陪着你去做这一些事。他在最低潮的时候，应该说是开完刀以后，因为脸变形了，然后整个就是他的四分之一都切除掉。其实我很心疼啊，可是我一直鼓励他，我跟他讲说，不管怎么样，你还是要去面对，就是一步一步来，没有关系。我会一直在旁边，就是说协助他、鼓励他，不要去放弃。一直到现在成为一个社工，我觉得是真的是非常不容易。第一次见到新果大哥的时候，其实有点吓一跳，就是跟他一起共事，发现他就是是药引的过来人，然后但是他同时又是一个社工，这一点就让我觉得非常的敬佩。那他也能用他的专业跟他的过往的经验去跟安家建立关系，合作起来非常的愉快。很感谢我们执行长给我这个机会，让我这个时常天马行空的人有很多想法，他也很支持我啦。至于当上副主任，其实我会觉得肩膀上背的是荣耀跟责任，反而会让我觉得更向前，被肯定。无欲则刚，因为人哦，只要没有了这些非分之想，一定会过得很幸福快乐。